来带您看到这个山竹台风哦，从这个路径浅报图可以看得到，它山竹台风其实朝着西北西的方向，以时速28公里朝香港这个地方来前进哦。预计在今天下午到傍晚的时候，就会登陆到这个广东地区了。所以到时候港澳地区甚至是海南岛的北部都会受到影响。但是它的暴风半径7级暴风圈的半径还是有300公里，所以它的范围非常的广泛，也连带的会持续影响到我们台湾的天气。所以呢，像是我们台湾的时候呢，像是沿海的风浪就会相当的大，像是呢沿海的浪已经看到这个长浪已经浪高了大约有2到7米，就包含呢强阵风也是非常的强，会大约是9到11级的强阵风。尤其气象局已经针对18县市发布了强风特报，而像是大台北地区呢，这个强阵风可能就会来到了8级。所以今天呢，大家还是不能掉以轻心。所以马上来看到这个雨是从昨天就开始下了，所以今天呢持续也是发布了这些豪大雨的特别警报。像是呢超大豪雨的地区就是有屏东跟花莲县，这就代表呢在24小时累积雨量已经超过了500毫米。尤其在屏东的山区，就是西大武山这边，它的山区的累积雨量呢是已经破1000毫米了，其实是非常的多的。因为这个雨真的下的比较集中，而且降雨时间又会比较长。另外大豪雨的地区呢也包含了高雄、宜兰跟台东县，所以整个看下来，东半部地区几乎都是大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。所以提醒各位观众朋友，还是不能掉以轻心。而至于这个雨区降的范围又会是如何，来看到这个定量降水的预报，可以看到的雨势真的是非常集中在东半部地区这边，尤其是台东这一带，它的呢其实是在进山区的时候雨势会特别的集中，所以大家要今天尽量是避免到山区来活动。而另外呢，由于这个山竹台风是逐渐往南海的方向，已经抵达了南海这边，它的结构要重组，而且威力会持续稍微有点增强，也连带的呢让这个东南风偏向有点南风的，把水汽带到台湾的西半部地区。所以呢，相较于昨天天气而言，今天西半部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，比较不会说像昨天那么炎热，甚至可能还有焚风的发生。但是到了晚间的时候，由于山竹是逐渐远离了我们，所以到了晚间的时候，降雨会稍微趋缓一点点，但是雨势还是会比较集中的，尤其它会集中在山区这一带。所以要提醒各位观众朋友，在今天早上6点多的时候，其实农委会就已经针对这个土石流发布警戒喽。其中呢，红色警戒就在屏东县的这个来义乡这一边，它是发布了红色警戒，而花莲也发布了黄色警戒，这是包含了秀林乡还有光复乡这一边。提醒各位观众朋友，由于这2天雨真的下得很多，这些土石的保水性都已经非常的充足了，所以如果到山上的话，可能会有一些落石或坍方的危险性。提醒您，除了海边，山区也不要前往。所以呢，至于这个未来1周天气会是如何，马上带你来看到。今天开始呢，东部跟东南部要注意这个大豪雨的发生。虽然呢雨势会稍微趋缓一点点，但是还是没有那么快的。另外，近海风浪也很大，像是刚刚就提到了，像是这个浪高可能有2到7米，甚至强阵风也会达到9到11级。另外，到了明天的时候，礼拜1的时候呢，会开始主角这个雨会稍微趋缓一些，但是水汽还是有的。所以在南部花东地区还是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阵雨，而西半部则是要注意午后雷阵雨的情况发生。不过高温会略微回升一点点。到礼拜2的时候呢，天气会逐渐趋于比较的稳定一些，而且高温还可能上看到35度左右。但是还是要防范这个午后雷阵雨。虽然呢，这个山竹台风是逐渐远离了我们，但是我们还是要非常留意的是说，像山区这一带，虽然雨可能是停了，但是这个水分都还没有被蒸发掉，所以还是会有危险性的。所以呢，这几天尽量还是不要去往山区来移动哦。